换你为这个海滩做点贡献。哇，青春的吧，可以。可以吧？快点，手举起来。再次，不要倒，我会看到。准备来一趟提升心灵的旅程。他们说在这边做瑜伽是很有名的，全世界各地的教练都会来这边教。里面的磁场很适合做这种行为，对，是很有效的。今天做瑜伽，拿下去裸体海滩，就是天体营。晚上再去夜店，去那乌须瓦雅，就是户外夜店，它是下午场的。自己开车去，我们现在要开到西面的海滩。这个路我天哪，不够崎岖的。来这地方做瑜伽，要经过这么辛苦的道路，真是太颠簸了吧！快石头就是能量，能量石吗？对，就是整个磁场最丰盛、集中的地方。对，它是有能力的岩石。怎么可以去摸它吗？应该摸不到。它被认为具有强大的磁场和能量，是世界三大强大地磁。一些人把这块岩石认为一个具有灵性和治愈力量的地方，经常有冥想和活动在这边进行。I would say Ibiza has an energy about it. There's like a hedonistic energy about it. You know, the party, the freedom, the hedonism here. With through the dancing and through the partying, but also through the spiritualism that you get here. It's just like a, there's something else about the island. You felt something? Recover? Like healing? Who knows? Right. I mean, if you set that intention, then why not? Ibiza brings about something in you. Most people don't feel the same after they've been to Ibiza. Yeah, but this route from here to here, we can't show on theOK. Secret road. 好酷哦！他说这没有什么蚊子，然后我们就要看的是颗能量石，然后在那做瑜伽。而且就在这种地方哎。Why? It's nice. 什么鸟地方？我跟你讲，我最怕来这种地方。你怎么一点都不享受呢？因为我不喜欢爬嘛，走的我那个两个腿都断掉了。到家里遗传谁了？哎，能量石把我都吸过去。对，我感觉它像魔鬼岛，我觉得它有阴气。Have you done much yoga before? Yes, okay. I did it before. Well, we're going to do a little bit of meditation. It's a gentle class, so let's find our comfortable seat. So coming into a nice cross-legged, so we can take a nice deep breath in through the nose, and out through the nose. Okay. However it's good for you, whether it's here or here.Let's begin. Let's close our eyes all together. One, two, three, four. Hold. 我们要去吸这颗石头的灵气。我全身酸痛。He says it's a hurt. Oh, it's okay. Well, let me know if it feels too much. And if we can hold on to the toes. 这样好紧。这把拉一拉，简直受罪了。我要放松，拉筋，吸收能量。这颗石头会让身体变好吗？嗯。We make sure that we have our wrists and our shoulders in one nice long line. 你的脚要再往后面一点，靠近往后面。拱起来。就拱月式不是吗？拱，凹，性感的，性感。别戳我阳相。然后再拱起来。And then now we can just move the spine a little bit like this. 快点啊，扭啊，扭起来！扭，对，扭，你看了，快点啊！你都一直在画屁股。那那画哪里啊？肚子这样一个圆。肚子啊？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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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哎呦，年轻时腰娇的样子。Bringing your hand onto the mat. That's it.How's her? Her is good. Yeah, all good. Perfect. 腿都快断掉了，很痛哎，你知道吗？ Is it comfortable? 你刚刚讲说我已经断了半条命了。She's all right. 你不要乱讲话，你好。专业的翻译，感觉做得蛮好的。我想要做过了好吗？我瑜伽练有一年，有进步哦。哎，可以让我休息一下？不行不行不行。哇，动一条啊！不行，又动。你平常没有在运动？我最讨厌就是运动，我从来不做运动的。So in a triangle like this. 这妈妈会死。哎呀！ Just gonna push, raising up with the bum. Push down through the palms here. Push, there we go. Pushing back, pushing down through the palms here. Good job, ladies.
这位同学，你做得很好，真的很厉害。我有把有基本基础啊，上过瑜伽课。蛇式。为什么你妈好像在海龙挖冰训练？啊，对啊，我就跟你讲嘛，战斗营。And then you're gonna come. Let me show you. That's fine. Come back. To where we were. 你的动作那么滑稽。Let me show. So, and we're gonna stay here. Turn the body. Inhale. Bring it back.看隔壁同学，打我，手伸直。Whatever feels comfortable, Helen. Into your pose. Oh God. You wanted to do the downward dog as well. 4. We can come into our bow pose and stretch up. 你往后走走看。不可能，真的是。好，有了有了，另外一只。I can help you if you want. Yes, you want to try. Yep. 两三只鱼。We're gonna lift up with the shoulders here. There we go. And we're gonna raise up with the head. This will make it easier for you. One, two, three. Okay. Good job. Good job. Good effort. It's really difficult. 全身痛哎。头放下。That's it. Nice. 然后左右转。转不了。他老痛苦老了，真的。Thank you. Nice experience, right? 我觉得还蛮好的，怎么样？就是训练，有变年轻的感觉吗？我听你在那边讲啦，我哪有变年轻啦，越来越老了，全身酸痛。你没有感受到任何什么灵气呀？你看来是旋转。没有啊，军事训练而已啊。可是我总觉得还是我的气反而吸不到，好像一股气卡住。因为这边能量可能太强。那你就赶快多吸一点啊！快点给我能量，这个大岩石。There we go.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我觉得蛮好的，它是红石油吧？干杯！它有裙子。I heard a lot of yoga, spiritual will come to here. Yes. So there's a lot of yoga teachers and a lot of other spiritual.things going on here. So why you choose this island? I came when I was like 16. For British people, Ibiza is like the place you have to go to. It's like a rite of passage, as we say. Where do you want to party? We're going to the Ushuaia. Which club you most like? Amnesia for nighttime. Music's really good. And what are you doing the rest of today? Naked beach. Because the beach is quite long, so there'll be a section of more naked people. Yeah. It's quite a gay beach. There's a lot of gay men as well. And today is Sunday. Sundays on the beach here are nice, like because a lot of people go to the beach on Sundays. Families and locals, you might get a day off. So yes, it's a nice. Have a lovely day. Bye. Thank you. Bye. Bye. Bye.还行吧，我再留下来上那趟，打死我也太恐怖了。你好像比较喜欢 party， 你喜欢酒精 party？ 我说没有，这种路我都没兴趣，我走起来觉得很痛苦，你知道吗？现在就要去最有文化、最悠久的这个天体营海滩。西班牙的宪法是保障人们拥有赤裸权，哦、这很好。如果你赤裸被惩罚的话，那个人要被告。为什么 YouTube 让我们拥有赤裸权？为什么一直18岁？现在要换泳衣喽。下面是空的，但穿了泳裤。还没看你，然后他跟我讲话，你要出去吗？我说对。他不知道上面全是空的，但是我有我的裸体自由权吧。现在我刷天地喊天小姐，刚刚差点出车祸哎。对啊，吓死了！你放心，在我掌控之内好吗？我认真有那个车那个窟窿嘛，然后我掉下去了。但是我要起来之后呢，就打滑，可能车在上面蛇行，然后就想好一台车要冲过来，于是我把它抓稳。谢谢你救了我们大家的命。来伊比萨就一定要来它的天体海滩，天体海滩就是最著名的，也是西班牙第一个有天体海滩的文化。他说如果要找同 gay man 的话，就是来这边找。哦，你真的要来找他看？那你看到我就非常有自信的穿上泳衣。因为呢，很多外国人他们就是胸毛啊、阴毛啊、腋毛啊，这没有刮干净，感觉就不美观。还不错啊！哇哦！
这里很凉快啊。哇，我有看到那个底下穿泳装的上空的女生，那你们还有看到男生的吗？男生在后面看到是谁？你可以走进去看。你要一起走过来吗 ？OK， 有什么好看的？在海滩上还卖一堆假包，人家卖 Dior 的包包，可以帮妹妹买一个。白色还不错。你要白色啊？没有啦，我是这样讲。Thank you， 加多 Thank you，Thank you。往上面卖这种东西，这都没有人抓哦。我要是正版，不可能。我要看他的衣服。在海边购物啊？对啊。其实这件蛮好看的。蛮好看的。好看的。广东那边这个几款 ？65。哪个比较漂亮？我觉得黑色的、欸。这漂亮吗？是也蛮美的啦。那这件呢？太白，米色的比较好看。在太阳下这件很好看。这件吗？嗯。因为这件跟黑的也这样子很像嘛。那就这样这两件吧。女生的购物欲果然是在海边都很强哦。100. On the five, I can't. Are we going, please? I sell two the shops for 55 as well. 100 啊，这样不用找钱。100. 大餐餐，好吃。嗯，这肉不错，肉很可以哦，反正是吧。准备裸赛喽。OK， 好，翻过来，不要像鱼一样煎两面，不可能翻过来，你做成这样。我现在穿回去了，你看我一点毛都没有。外国人很多毛。前面是大概到中段，这个后面就是，有没有看到前面小朋友就是裸的了？有没有看到前面那个阿公阿妈？后面这个朋友，看他就是裸，很裸。他鸡鸡很大，他躺在他的大沙上。他年轻的、啊、身材很好，躺在那边戴耳机，然后听音乐，裸体睡觉。我看他是唯一年轻的男生，可能再深一点会更多了。很多夫妻来这边全部，而且这里的那个氛围还不错，就蛮自在的。都很想睡觉，不会很拘束这样。换你裸了，换你为这个海滩做点贡献。哇，青春的吧，可以。啊，可以吧？快点手举起来。在这，不要倒，我会看到。他妈妈你裸了，是啊，背对我，不可能，绝对不可能。所以代表刚刚这些女生也有看到你的妹妹。对啊，他无所谓。女生看到女生有什么关系？他自己也有啊，对不对？那我可以看你的吗？不行，唯一一双啊。就这样裸着走出来。在看我，他就想看着我，那我要把它放下来给他们看。下一时刻，你在我背后，那我会把毛巾拿掉，然后我们就裸着走，看有多少人会偷看。从这里开始。我不敢，我要替你准备，不要拍到我的奶。我不会拍到你的。你会，我拉上去了，你别看哦，好，我拉上来。有人看了吗？看不到。现在什么感觉？特别的感觉，就是你在看我的感觉。自由的感觉吗？久了就习惯了，没什么感觉。现在是不是可以躺下来了？可以。正面朝上。我不行，我不要给你看。他们两个看了一眼就不看了。很正常吧，我就感觉还好哎。你有跟人对到眼吗？有啊，因为我的奶是粉红色的。大家没有图，没有真相。他们很开心。刚刚那群服务生对我比赞，好，再拉掉。你要先到后面，我不要给你看到。我没有，快点快点拉掉。好，拉掉。感觉那群服务生对你比较有兴趣。好了。好了。你再走到那个啊，走过去，走到底。别往旁边了。哦，没有，我没有了。你从下面到你们旁边。我刚没在看。没你啊。好啦，应该 OK 了啦。再往一下下。是不是很自由？因为我奶是漂亮的。如果你今天自己一个人来的话，你是不是会全裸？我会，连下面都脱。我可能会哦。那个男的大
换我了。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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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点。我们走过去吧。可以啦。周成，我不敢。眼睛快眼肿了。牙一咬，牙一咬。他们不认识你，他们不认识你。是不是习惯了？大家都觉得你很酷。Good， 有他们说不错。好了，走了。回到前面吧。为海滩的人谋福利。很疯哎。你是第一次在裸滩裸体。对啊，而且你在这里的感觉就是，我觉得还蛮正常。走久你就发现好像很正常。刚开始那个心态是你自己觉得不习惯的心态，是因为你习惯永远都这样穿衣服，可能你自己拿掉之后，大家觉得你很正常。你不会觉得不舒服？或者一个亚洲人这样做，不会。我跟你说，还有想说，我好像可以走更多。那你也可以下面不要穿。第二次可能需要更大的心理建设。或是如果你再走深一点，你可能就可以下面也不要穿，就那个 vibe 很重要。换你，我露下面，换你露下面，我要很后面才行。你要很后面吗？大家都在看啦，看什么？大家看你女儿，大家都在看我的奶，看你的奶不是看你的人呐、啊。是不是这样走下来是很健康的感觉？我觉得还蛮健康的呢。反正你刚开始那种害怕，一定都是因为自己的心态不习惯这种天体的感觉。可是这种天体感觉，当你熟悉在一两分钟后，我跟你讲很 OK， 会上瘾。我觉得会上瘾，你会觉得很有这种自由感，无拘无束。但我觉得我们亚洲人面对的应该是熟人的问题，熟人看就有点奇怪，可能也不认识你，就觉得干没差啦。在欧美，像我以前早期在 EDC 贴那个胸贴，在国外就很正常，因为那时候我还有那个胸贴去保护的感觉，所以我并不会觉得太过自由。可是今天这感觉，我觉得还蛮不错的。我觉得大家可以尝试一下，可以解锁成功，天体营友跟着一起裸哦，赞！怎么样？你觉得他勇敢不勇敢？勇敢啊！就你有女生想来挑战，或者想体验不同的感觉的话，或者你想要朝另一个阶段迈进的话，我觉得体验这个还蛮好的，你会打开自己的一个里程碑。我们之后也可以再解锁更多的天体营友。反正我觉得最大的问题就是你在后面，我就觉得。我只能让你在后面，但你怕其他男生 OK 吧？他们都他们都觉得我做得很好，他可能以为我在为大家谋福。住在这边很好啊，住在这边就不用下来啊。我才说专业，享受它。你要帮我留下，我最后看到全的漂亮。啊，你后面有人。OK， 那让人家过，先让人家过。那边的夜店为什么那么好玩？我觉得是人种的关系，跟这边的人都很开心，没有什么拘谨，把事情弄得很时尚，去面对这个场合。开心吗？就是 dance dance dance。如果天再黑一点的话，可能那个舞台更漂亮。啊，都是脑袋，他在后面都跟你。有哎、欸，那我这回就放你了。我们全场最老了，怎么办呢、啊？这几天呢、哦，跟着你们到这些夜店哦，跟东方真的不一样。对呀，老啊超多的，所以他们都是很，就是玩到老的。party 到老的。不管怎么讲，东方还是有点拘谨的感觉，他放不开。这里就很放开，放松。刚好那个舞台又那么棒，我说我现在他是直接帮我拍一间。他们都客满了啦，要不然你现在这样跳进去，把我抬出来吧。Security， 把我驱逐吧。我才刚进来半个小时不到，就变这样。要换主秀上场喽。On our current status. How are we feeling, Ibiza?漂不漂亮？前面看到那种口吐白沫的，都是没有让我达到我的化妆的效果。有啦，现在粉丝最爱你现在这个样子。
现在精神100分。你还行吗？旁边这几个老人都他的朋友。请他们举起来。亲爱的眼睛前面是什么？可以跟我们说一下吗？这样才有像在 rave 的感觉。这样已经很快。啊，这样很好，这样很好。那我们现在的状态是什么吗？你说强强比较怪，对不对？我们是不是很正常？你知道今天的主题是什么吗？不知道。Me, I'm famous. You're famous. Stay hot, work hard.我现在看起来应该不是。其实我也看不出来。好啦，那先撤了，他先撤了。应该是我们吧，好了，没事。可以啦，可以啦，我很清醒。好啦，那我先带他出去，你在这等我。你会回去吧？你有钱。然后这一个，啊，你不要被骗哦，你要上一个计程车哦。哦，我知道。拜拜。台湾，台湾。你现在听得到音乐吗？我听到音乐，你看哭出来，我在跟我的理智跟我的拉扯，不要拉扯了。你 take a pill in Ibiza， 还是你要我？我怕我吓到人啊！不要穿我妆，花3个小时交钱。带上，带上，你被 security 赶走。我这么严重吗？快点，快点，快点，带上，带上。好，这样，这样，正常点，正常点。有人在上面，好屌哦！那个气球漂不漂亮？漂亮，说漂亮。我只有看到白色的，应该没看错吧？没错。很漂亮。